나이답지 않게 이렇게 점잖아서 약간 우리 아빠 같아요. 우리 아빠 같아요. 我知道你係歐陽妙子嘅公子啊， 同埋你又好熟悉劉德華 uncle 嘅喎，你究竟同佢係咩關係啊？咁我媽咪之前就同劉德華哥哥做過嘢啦，就拍過啲 MV 咁啦，同埋我媽咪都喺佢演唱會表演過嘅。我嚟呢個節目都係佢好支持我過嚟接受呢個挑戰。 Andy 哥哥，因為佢自己都係好細個就開始入行啦，咁佢都好明我嘅 feelings 啦，咁所以今次嚟好大嘅原因都係因為佢支持我啦，同埋就佢成日都話好相信我係可以做得好嘅，咁所以都好感謝佢今次咁加油我過嚟。麥克 바꿔서 하자는 거는 누구 아이디어예요? 是编舞老师的设计，编舞老师的设计。你就不能说是你的吗？实在人，这很难评，这很难评。王坤 솔직한 게 훨씬 더 매력 있었어요. 근데 좀 궁금한 게 생겼는데 왕쿤은 원래부터 그렇게 나이답지 않게 이렇게 점잖아서 약간 우리 아빠 같아요. 우리 아빠 같아요. He's just 18. Yeah, yeah, no. 哦，这很难评。 원래 점잖았어요? 没有，因为哼哼比我小的比较多，我要作为一个哥哥的身份去照顾他。嗯。啊。 그러면 이제 실력을 좀 평가할게요. 팡이형, 발레의 버릇을 없애야 돼요. 진짜 오히려 연습을 많이 해야 될 것 같아요. 근데 여기서 강점은 나이가 어려서 좋아요. 충분히 자기한테는 시간이 많아. 그리고 왕쿤은 뮤지컬 창법이 도움이 안 되는 게 아니라 이미 본인은 뮤지컬을 전공했기 때문에 약간 팝스러운 이런 R&B나 뭐 이런 현대에 있는 그런 노래를 하려면 조금씩 버릇을 빼야 돼요. 또 이런 스타일이면 저는 굉장히 실망할 것 같아요. 왕쿤은 우리 아빠 같아요. 最后一次强调，我要嫉妒到死了。OK， 我们导师讨论一下，你们该拿的是哪等星呢？我是觉得得三等，前面的人有些比他好很多的。我也觉得应该给他们三，我觉得应该有二星。我也觉得，因为他这个比较创新一点。OK OK OK。 又一个又一个，I will lost the fun，万事与我逆转，谁属于你不然，因为够与让，让I will lost the fun。世界生存的社会，期待夜亮梦无悔，在岔路口与背，而且你的野心没有错与对。 无法收回，就一步一步追。另一面的人生也不再完美。在夜幕降临，化四周寂静，捕获所有感应，欣赏这丛林。借影彩歌颂自由的气息，一遍遍感激，一次次寻觅。无数路人甲乙的诗。 决定要放弃那被安排好的路。
不进，哎，喝上碎，偏着碎又不对，我不想要开头的滋味。Here we go down now, I'm lost the fun， 满是欲望你叹息，出于你不认。Here we go round round, I'm lost the fun。张浩莲，帅帅帅！Neverland， 哇！好像在看武侠片。时光似逝的车程，说我决心在这一带，写上了我记的名字，注定我将满屋全彩。我先磕了，虽然动作很简单，但是好帅啊，非常精彩。我想知道为什么你们两位会选择一种中国风的味道去跳比赛呢？因为我们觉得像中国风这种元素是所有舞台上都必不可少的。把眼睛擦亮，哎，你们是不是困了？那就把电源插上吧。这不是夸张，一旦我下场，你们排位下降。我这样就像一个吸铁石能轻松吸走你的流量。哇，那我就劝你投降，这样才能让你看到真正的偶像。那就让我们展开了说说 ，Let's talk。谁在这个节目里最火 ？That's me。我也不是说你懦弱，只是你在这个节目只配成为过客。Now it's time to switch language。I bet you guys are getting anxious. My flow will change kind of fast. But you guys at least understand that. Wait, where'd the beat go? Yeah, let's go then. Always on top, I never gave the hate a chance to be new. I think if it's the first ramp for the chance to peak. This is just the beginning to everything I want to be. You're lucky to be part of it, so let me be me. What? Just let me be me. Let's go! Yay! Woo!在这里先给大家道个歉哈，请把前面的话都当作笑话。这是个巨大的游戏，竟然开几天，暗线证明我们都是玩家，不是梦。来到第一个关卡，大家不用尴尬，适应游戏玩法。200678，规则上有不懂的可以拨打我的电话。那萨姆尼达，这是萨姆尼达。我觉得欧里他的进步很大。因为我们之前 voice planning 的时候，一共是一起的。这一次听到 Oli 很长一段的 rap， 还有唱歌跳舞，我真的是有被吓到。冲冲冲，加油！我想开始之前先说一下，就是歌词只是为了舞台效果，大家不要想太多。先给大家道个歉。
戴头盔戴得整整白啊，歌词很劲爆啊。我要注意听歌词了，给每人发一份吧。